大陆 H7N9 延烧，台湾农委会今天宣布，6月17号开始，传统市场全面禁止宰杀活禽，因为担心秋天候鸟南飞，把 H7N9 病毒带进台湾，感染本地禽鸟。防范候鸟可能携带 H7N9 来台感染本地禽鸟，农委会宣布，未来传统市场全面禁止宰杀活禽，6月17号之后，鸡、鸭、鹅、家禽必须在屠宰场才能宰杀。违法屠宰家禽者呢，将依畜牧法第38条规定，处新台币20000元以上100000元以下的罚款。抓到第一次以后，你第二次又被抓到的时候，可能就是有刑责哦，就处1年以下有期徒刑。或变科新台币100000元以下的罚金哦。满笼子的活鸡放在市场人来人往的地方，卫生单位认为禽类可能传染病毒给人，不仅直接碰触禽鸟的摊商，包括市场里的顾客都暴露在风险中。从业人员本身的风险，各位知道1997年在香港的禽流感事件 H5N1 事件，这一次在大陆包括上海好几个这个市场，它的活禽宰杀。各位就看到很多的悲剧发生了，每一个悲剧的发生，就产生了很多这个所谓的家破人亡。台湾早在民国95年就打算禁止市场杀活禽，不过基层反弹强烈，历经7年都禁不了。这次防范 H7N9， 各方上紧发条，务必要将感染风险降到最低。新唐人亚的电视卢天长、柳姿莹，台湾台北报道。